我已经晚妆在里面。来啦，跟着我进去啦！我们今天在彰化的一家咖啡厅叫三姨咖啡。黑咖。现在老板娘对我说：“老板娘准备了水果还有饼干，在等待的时候。”老板娘可能有看我们粉丝团，知道我是个吃货。接到沃旭能源的这个活动，因为我觉得环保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让小朋友要从小扎根。你的家在哪里？里面就可以告诉小朋友，哎，从绘本故事我们知道我们要怎么样爱地球，了解气候的变迁等等的。一二三。对，我知道你大概要说你自己是巨星。大家有没有觉得这个人怪怪的？那我们在这个时间哦，也提醒一下宝宝。好，我们谢谢巨星乔洋的访问。一张白色的单，那我们活动结束了，你们看我声音变成这个样子，现在很有磁性的声音。他们来后台跟我聊天的时候，就想说，整个大惊讶，想说姐姐怎么马上下台变人了？喂，就这样子，今天活动结束了耶！记得要订阅，然后。留言、按赞我的 YouTube。我今天要支持良品在海里边。记得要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拜拜！下次再分享其他的。对，下次再支持良品啊。